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股民当家，我是 Doris， 我是李欧。怎么办？今天很可怕哎、打雷了吗？除夕又杀盘哦，我以为你要讲的是今天台北股市，今天这个每天下雨啊，这个过中午之后就下大雷雨，没错。然后你跟我说你很害怕，对啊，打雷震出一个新天价，所以你看到台北股市下跌，你很害怕；打雷你很害怕，对，什么都怕，根本不用担心，好吗？哦，台北股市在震荡的时候才能看出真本事。来，我们看一下这个画面，是。今天台北股市是下跌的，没有错。而且今天台北股市超过1000档的股票下跌，是。但是我要跟大家分享，现在是7月2号，7月初每个月的月初就是上个月营收数字开奖的一个重要时刻。对，有些好学生他在7月1号，马上就公布了他的业绩，那股价照理来讲应该是要一飞冲天嘛。如果他的业绩公布是很好的，但是有的股票一公布，好的业绩，结果开高走低，对，就会有人觉得什么，是不是到货？是，对不对？好，那也有些数字可能是大家觉得公司可能不怎么样，但突然开出来很好，对，可能就直接攻上涨停了。所以财务数字的解读是，其实也是相当重要的一环哦。好，那同样是利多的数字，但是股价的反应可能不一样。那今天就来跟大家分享这几档我们家族成员，我们每天在跟大家分享的一些股票。那在接下来的业绩数字表现，我认为会相当不错。好，那大盘是让你这样子胆战心惊，没错。搞不好你看到有些节目，有些做期货的会跟你讲说，哦，今天早上开盘先放空，杀200点之后反手做多，又涨了，快到平盘又涨200点嘛，对，又赚200点了，赚400了，是，然后接近平盘再放空，跌下来又赚200了，还跟你讲赚600了，下杀也要赚，上涨也要赚，下杀也要赚，我就觉得莫名其妙嘛。但是有没有这个神乎其技的人？说实在我是不晓得啦。但是我们没有办法办到这样的事情，对，因为我们不是做期货指数，是，而且我们的操作是以产业做出发点，所以盘中的每天上上下下，这不是我们所关注的焦点。好，而且我在最近一直跟大家分享，我说选股大于选市，对，只要盘不要出现系统性的崩盘。是，什么叫做系统性的崩盘？就是比如说阿六仔打过来了，射飞弹了，对，文攻武吓，是，然后两岸情势很紧张，除非遇到这种状况，出现非理性的下杀，好股烂股都一起跌，这种情境之下，什么股票都没有用。好，可是如果只是多头格局的正常回档，指数的上冲下洗，其实业绩好的公司，它都能够走出它自己的一番路。所以你有时候不需要太过这个关注，太紧张，太把这个指数的涨跌看得太严重。对，好，因为现阶段的操作策略，我刚刚提到嘛，选股大于选市，现在是一个多头格局。为什么？我认为就算回档也不会回档很大。你可以看一下月线，看一下季线。好，多一点的话，可能就回到季线；强一点的话，大概月线就有支撑。因为接下来我们可以看到第三季准备苹果要拉货，因为9月份发表新机，那你在7月份、8月份是不是开始要准备生产制造了？上游要开始先拉货了嘛？你等到9月份苹果发表新机，人家开卖了，你这个拉完货制造之后，再把货发到这个欧洲、发到美国，都需要这个时间嘛？对，好，所以而且接下来这个9月、10月，特别是10月开始。鸿海这个 NVIDIA GB200 就要开始量产出货了 ，AI 的旺季要来了，第4季又是电子旺季，然后美国总统大选11月，所以这时候就跟我们之前在总统大选一样嘛，总统大选能够让它崩盘吗？如果让它崩盘的话，那美国的现任执政党要选什么呢？对，而且现在的执政党拜登看起来气势是比较弱的，是因为我们看到他在这一次的辩论，就是很明显的输给拜登。甚至于有超过70%的人，输给川普，对，那甚至于有70%的人都跟他讲说，那拜登你要不要就是退选，临时的阵前换将，是，那我就觉得这个既然现在的拜登他的气势比较弱，好，这时候这个美国的执政当局
一定是无所不用其极的。股票市场要顾好嘛，没错。如果经济再不顾好的话，假设美股这时候是往下走跌的，那完蛋了啊，对不对？所以我想这个基本面看起来没有问题。那台北股市现阶段就是个股表现，产业在轮动。好，那我们可以看到大方向，先跟大家做分享。台积电是 Q3 的营收，好，就是估计是季增嘛，要挑战同期的最高，而且台积电的法说会是7月18号，快到了，对，是月中的时候，是法人在评估明年的资本支出会往上提升，所以你们看到最近一些这个跟台积电相关的设备厂，好，这股价表现是相当的强劲，有它推估明年资本支出会上修到360甚至370亿美金，是。好，那告诉我们一件事情，如果按照以前我们在做统计的时候，只要台积电的法说会释出正面的看法，是，那未来3个月台积电的走势它就是往上的。那台积电走势是往上的，大盘的指数铁定就是往上嘛，因为它是我们第一大权值股嘛。是。好，那再来呢，台积电目前多头格局没有任何改变，对，就算有拉回好了，顶多让你拉回月线的位置，像你看前面打到月线弹起来，打到月线就弹起来，对，下面年线有没有长天期的均线是多头格局没有改变，是。亚马逊，亚马逊是一个全球的科技巨擘嘛，对，那我们可以看到，现在不止这个各大的云端业者就开始要扩大资本支出，要大量的建置什么资料中心。你看哦，连亚马逊从一开始的卖书平台，是，然后到后来的这个购物平台，那现在它需要10年的时间，每一年好平均啊，这个未来总共10年要砸多少1000亿的美金，好多，要来建置资料中心。是，那既然它的预算那么高，未来10年哦，这只有亚马逊而已哦，平均一年就是100亿以上嘛。对，那要建置这个大量的资料中心 ，AI server 伺服器的需求就很大。那全球的 AI 伺服器有多少是出自台湾？很多，90%以上是都是出自台湾嘛。那台湾的供应链会不好吗？对不对？对。而且你知道吗？我们教成员最看好的核心持股窗户，它做的是什么？导轨，伺服器的导轨嘛。那这伺服器的导轨，它的市占率是全球第一。如果你看一般型的，美国 Accurite 是比较大，没错。但是你如果看 AI 型的，80%、90%都是来自窗户，来自 Kingsley。是。好，那我们从鸿海角度来看因为我们看到亚马逊的这个 AI 伺服器未来10年的一个建构商机，对，很快的9月底10月初，这个 GB200首发的出货就是来自于鸿海开始要发货，是鸿海它是多头格局啊，没有任何改变嘛。那最近为什么看起来有些回档？是涨超过200块了嘛？对，最高到217.5了。下面投信人家从这个120、130、140、150这样买上来的，人家想要先获利了结嘛。最近外资投信有稍稍的获利了结，是可以呀，对不对？那先前这个人家赚那么多了，那季底做账，这个第二季季底做账，他们有调节一些。那你看哦，今天有小跌啦，今天也跌6块钱，那我觉得还好，都是多头格局。好，让你回测一下月线，其实也无妨。好，那广达一样是多头格局，没有改变，但是广达它的 GB200会比较晚哦，就是在明年的第一季啊。只有鸿海是首发，就是在今年的第4季发货，所以广达它的业绩数字出来，应该是在明年的第一季。好，那鸿海的部分是在今年的第4季，你就可以看到，特别注意9月的数字，大概就在10月初，然后10月、11月初，特别的观察鸿海它的营收数字出现什么样子的成长，而且你可以知道嘛，鸿海就是这个瓶盖的组装代工嘛，对，所以鸿海的业绩在今年的9月、10月也是会特别明显的增长。是，那这个大型的全资股在往上，它业绩在好的时候，你根本就不需要担心这个股票会跌嘛。对，好，那当然啦，今天看起来指数是下跌，是一度下跌200点，好不好？好，可是今天台北股市有42只股票涨停板超强的，是，而且族群很分散，是。
可是呢，相对的，今天也有1000档股票下跌，也是很多，也是超多的。对，好，那我要跟大家分享的是，台北股市现阶段这个内资在主导，很多中小型股，那就是轮流涨。可是你看到别人的股票在涨的时候，你也不要去羡慕，为什么？因为这些股票它的换来换去速度很快，然后有些不入流，比如像莱德最近很强哦，涨停。对，但是你知道它涨什么吗？不知道。对啊，那比如像这个光通讯啊，一下子涨这个什么讯州啊，然后甚至于但是那个像君豪最近就蛮强的，这是跟台积电有相关的。那一下子就涨这个亿光 LED， 然后涨太阳能、昌河、茂迪，好，因为这个比如说 Google 啦，他突然想到要帮这个投资太阳能，然后台湾就觉得说有这个题材可能会受惠，然后就有人去抢。可是实际上呢，到底它能够延续多长，这才是重点嘛。好，可是我要想的是，这些股票你不知道它的延续性，你不知道它的故事，你没有去拜访过，它强你就由它强，因为它会一直换嘛。可是我们要做的是我们自己熟悉的，我不要换来换去，因为资金只有一套。我今天如果追这个，明天追那个，后天追另外一个，换来换去，你反而会怎样？没有钱，会抓龟走鳖，有没有？好，我跟大家分享的是，你看到像这个上柜指数，它这个今天就创波段新高，对，一路的是呈现往上涨，就是说内资的主力它都没有跑，大方向都是偏多的，好，像我跟大家分享，昨天的这个德微是创历史新高。好，那393.5攻涨停板，对，前天也涨停嘛，好，那有些人看到说这个大量，结果呢，昨天公布营收出来，好，它6月份营收2.41亿，月增17.4%，年增72.9%，哇，它年增数字很大哦，72.9%哦，好，为什么？其实这事情我们早就知道了，就是它母公司达尔集团把它的基隆厂这个并给就是卖给这个德微之后，那这个基隆厂折旧都已经提完了，对，好，卖给他，那再请这个德微来帮他做代工，既然他的折旧已经摊完了，所以他的毛利率就会特别高哦。所以你看到这个法说会的时候，公司股东会有提到，下半年开始，它的整个公司的营运营收会出现明显的增长，而且毛利率同步提升。所以为什么我们可以买在波段的低点？对，在这个还参加现增248.9，可是这个数字一公布出来之后呢，今天开小低之后就震荡走，因为昨天不是涨停吗？对，开小低就震荡走低，一路跌5.7%，那有些人就觉得说，这是不是到货了？怎么办？好紧张哦！结果收盘小跌2.3%。我要跟大家讲，做股票你不能看图说故事。好，如果你只是看图说故事，你会错失很多机会。你没有办法一波爆到底。现在。昨天涨停最高33.5而已嘛，今天杀下来最低杀多少？389370，对，最低杀370，收盘收在384.5。如果大的方向没有改变，短线的隔日冲的让它获利下车又何妨呢？对不对？它只是创史高的一个休息而已。好，所以我想做股票不要看图说故事。你看小薇，我们在266、270。买进280买进，对，好，那第一次分享4月11号，当时跟大家讲的时候，才刚刚起涨，是270、280，人家不相信，可是昨天已经到393.5了，现在我跟你讲说还会继续涨，你可能也不太相信，搞不好下半年再看到它的时候，搞不好已经来到4字头，甚至5字头也不一定嘛，对不对？好，大家就持续锁定。好，那接下来呢？泰茂。这是我们核心持股之一。对，好，马上要公布营收数字，它在这里横盘160、170，横盘整理好长一段时间哦。那今天最高来到182左右。好，那碰到前波反压，稍稍休息一下，数字还没公布，但我相信啊，下半年还有接下来公布的数字表现都会非常的亮眼。好，为什么呢？因为在北美它有一个新的厂，这个北美的墨西哥。好，它有成立一个新的厂，这个厂就是要工作储能的产品。这储能产品呢，就是要否这个北美客户。那在墨西哥这个区域呢，它是自由贸易园区，所以它的关税是0，关税是0。好，那上次在今年的 MPA 展4月份嘛，我有去参展，就看到这台机器。对，这一台就是他们家用型的储能电源。那我们知道
大家都每天有使用那个 Power Bank 嘛，就是手机的这个行动电源。对，那通常一个是1万安培，那这一台家用型的就等于27个1万安培的行动电源。那像这个太阳能板吸取到电能之后，就可以充到里面，是充到这个储能的这个小的储能柜。那也可以插头把电充进去。是，好，那这个就有点类似像录影专用的一个小型的，当然他们也有大型的。好，有这个50k 瓦、100k 瓦、300k 瓦的很大的。好，所以我想这是未来公司发展的一个方向。好，那川湖的部分近代营收表现啊，好，最近你看哦，它从这个高点出现在今年3月6号，是1475之后，它就休息了好长一段时间。当然很多人讲说它被抢单啊，但我只能跟大家分享，谁抢得了它啊？它的专利有3000多样对，抢太多了，真的抢太多了。好，那讯联哇，今天出现剧烈震荡，拜托它涨这么多了，总要让它休息吧。好，不要再追了，成交量已经放大量了，好不好？好，那昨天有跟大家分享啊，就是讲这个承德航空母舰战斗群嘛，是，你看今天创波段的新高，对，不多解释啊，时间有限。好，但是月线，请问是在高档还是低档？低档，绝对是低档底部嘛，之前最高144.5嘛，现在才多少？还在底部啊，不到60块对不对？好，7月底25号到28号亚洲生技大展，我想很多的相关生技个股过去4年没有涨，现在还在底部，未来相当值得期待。是，重点就是这一页而已。好，底部进场，不赢也难。要相信什么？相信的力量，相信的力量嘛。是。好的，以上就提供给各位投资朋友做个参考喽。我们谢谢老师的分析，想要知道更多的话，看加入老师的 Line 还有 Telegram。另外，没有老师个人频道的，一定要赶快扫描起来哦！股民当家，我们下次见，拜拜。本公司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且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Hello， 大家好，我现在人在善导寺，我们就来看看善导寺附近的路人都在听什么歌吧。同学，你现在耳机里听什么歌啊？我在听这个哦，订阅理财周刊频道，我也很喜欢这个太有 sense 了吧！拜拜。我们还能不能再见面？按赞、订阅、留言，跟我一起轻松理财。